大家好，养护虎皮兰主要是掌握三点，你的虎皮兰就像我这盆一样。我这盆虎皮兰叶片有一米多长，首先土壤，我们栽培的时候呢，最好是选择沙质土，沙质土壤更有利于虎皮兰的根系生长，因为虎皮兰多数是一些须根，要求土壤排水透气非常好。第二个，养分一直以来我都是用速效的复合肥，每个月一小勺，均匀的撒在植裂表面，能促进虎皮兰根系发达，提高光合作用，让虎皮兰的叶片呢更加肥厚，长势更加迅速。第三，就是花盆了。虎皮兰属于一个浅根的植物，我们栽培的时候呢，不要选择太深的花盆，容易积水，选择矮一点的花盆呢，更有利于虎皮兰的根系生长和吸收养分，后期冒出的芽更壮。室内养护，我们要把它放在通风良好的地方，有散射光，这样呢，生长出来的叶片更加肥厚，不倒伏。好了，再见。